以色列称已对伊朗发动袭击，伊朗首都德黑兰连续传出多次爆炸声，终究还是动手了。昨天夜间，以军战机对伊朗发动空袭，对伊朗发动了3波大规模袭击。第一波袭击针对的是伊朗防空设施，第2波和第3波攻击的重点是伊朗的导弹和无人机基地和生产基地。伊朗首都德黑兰西部和西南部的几个军事基地以及一座发电厂均发生了爆炸。前段时间，网上曾曝光过一份以色列空袭伊朗的计划。计划显示，以色列正在准备一场从远距离发起的空袭，目标是伊朗境内的关键军事设施，尤其是伊斯法罕附近的雷达站。以色列准备动用2种空射弹道导弹系统：金色地平线和岩石。其中，岩石能够针对地面和地下多种目标，金色地平线则被认为是射程约为2000公里的蓝麻雀导弹系统。这意味着以色列战机不必飞越邻国领空。而就在昨晚，叙利亚与伊拉克多个地区同时发生爆炸。伊拉克称爆炸是当地安全部队实施的安全行动造成的。所谓外方针对伊拉克境内实施的侵略行为不存在，但伊拉克目前已经关闭领空。而叙国家电视台则声称，叙利亚的爆炸是防空力量正对敌对目标做出回应。再结合德黑兰居民称，他们听到了防空系统启动的声音，以军战机可能直接越境对伊朗实施了空袭。伊朗防空系统做出了反应，但未能成功拦截以军战机。不排除前期泄密的军事情报是以色列情报部门释放烟幕弹的可能性。这次军事行动的规模非常大，以色列也非常重视。以总理内塔尼亚胡和国防部长加兰特在一处地下设施坐镇指挥。据耶路撒冷邮报报道，以色列在对2000公里外的伊朗的空袭中动用了超过100架飞机，包括最新型 F-35隐身战斗机。而以色列国防军在声明中称，我们的飞机已安全返回。这也印证了袭击的主力是战斗机。目前，以色列拥有200多架各型 F-16、100余架各型 F-15以及40余架 F-35。空袭的主力大概率是 F-15E 打击鹰，而 F-35I 隐身战机则承担踹门任务。F-15E 在弹量大、航程远，适合远程打击任务，而 F-35I 作为第5代战机，隐身性能可以对伊朗战机和防空导弹形成代差优势，突防能力更强，可以压制伊朗防空系统。当然，以色列也可能使用了远程巡航导弹和长航时无人机，这种打击方式和胡塞武装打击以色列没有什么区别，还不如伊朗。毕竟伊朗的中程弹道导弹突防能力更强，无人机与巡航导弹航程远，成本低，但杀伤效果一般，突防能力比较差，伊朗拦截难度比较低。如果以色列发射了大批无人机和巡航导弹，后续伊朗会公布拦截战果，相应的残骸也会流出。伊朗虽然是一个战术弹道导弹和无人机领域的大国，防空系统则需另当别论。伊朗防空导弹的主力以俄罗斯 S-200和 S-300防空系统或一系列本土生产的类似系统为核心，如霍尔达德雷电猎人和奋斗等防空系统，以及最新的巴瓦尔373防空系统、阿尔曼中程防空系统和阿扎拉核式防空系统等。这些防空系统都不具备反导能力，根本无法拦截弹道导弹，甚至无法有效探测到弹道导弹。至于空中力量，伊朗空军战斗机主力还是机龄接近50年的 F-14和30多年的米格29。别说伊朗雷达能否发现以色列空军的 F-35，就算发现了，出动战机拦截也只会消耗 F-35的弹药，增加伊朗空军损失。可以说，伊朗的防空系统对以色列战机，特别是 F-35这种顶级隐身战机的威胁并不大。伊朗最先进的 S-300已经属于上一代装备，在探测高性能隐身战机这一点上的表现并不好。只要提前获取伊朗要的防空部署的准确情报，以色列 F-35可以比较从容地从伊朗防空网的缝隙间穿过，接近德黑兰上空完成打击。更何况自2015年以来，伊朗防空导弹就已经在叙利亚部署。以色列飞行员在这种环境中飞行多年，有丰富的应对经验。这次以色列的袭击规模和强度均高于4月，原因很简单，伊朗在10月导弹袭击对以色列的破坏也高于4月，相当一部分成功突破了以色列的弹道导弹防御系统。只是由于伊朗打击的是军事设施，外界感受并不明显。目前途经伊朗的航班已经纷纷改道，空域也已经关闭。和以色列一样，睚眦必报的伊朗也不是吃哑巴亏的主。这次伊朗首都德黑兰遭到以色列空袭，伊朗大概率不会善罢甘休。现在伊朗与以色列就像在玩回合制出牌。第一回合，以色列出动 F-35入侵叙利亚领空，轰炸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导致伊朗多名高级将领阵亡。第二回合，伊朗联合胡塞武装和黎巴嫩真主党，向以色列发射了约170架无人机、120枚弹道导弹、30枚巡航导弹，打击了以色列南部、约旦河西岸地区以及戈兰高地，破坏了以色列内瓦迪姆空军基地，让以色列在拦截伊朗导弹耗费13.5亿美元。第三回合，以色列向伊朗发射了数量不明的无人机和导弹，打击了伊斯法罕的沙希德贝赫什地国际机场和陆军空军第8谢卡里基地。此后，双方进入3个月的降温阶段，直到7月底。第四回合，
以色列暗杀计划出席伊朗总统佩泽西奇扬宣誓就职仪式的哈马斯领导人伊斯梅尔哈尼亚，他是这一轮巴以冲突爆发以来被杀害的最高级别的哈马斯领导人。第5回合，伊朗2度向以色列发射了共181枚弹道导弹，这是2024年伊以冲突中规模最大的一次袭击。伊朗称本次导弹袭击代号为“真实承诺2行动”。伊朗骑射的弹道导弹突破了以色列的反导系统，破坏了以色列的内瓦提姆空军基地。第6回合，以色列空袭伊朗首都德黑兰，也就是昨晚。现在又轮到伊朗出牌了。